老板，你迟到了。我去洗了一个牙。你欢迎丽娜回来的方式还真的是很特别。王大奎在会议室已经等了你半小时了。他没有预约啊。我不管有没有预约，他是你的客户，他是瑞科的董事长。是老板。对不起，沙老，我不是来听我的律师跟我道歉的。这句对不起，是我替你跟我的助理说的。他很忙，而你没有预约。我这出了状况，很急。那150页的合同你已经签了吗？你是我们的法律顾问，但你没有听取法律顾问的意见。我在这儿等了你一早上，一上午我都耗在这儿，你知道我的时间多宝贵吗？那是因为你知道你犯的过错会导致500亿的市值灰飞烟灭。我只想知道，你能阻止这一切吗？我要30%。不可能，其他律师都是15%。那你就去请其他律师。我想问的是，你对我的敌人，是否也会像你对我这么横？我并没有开启战斗模式，这是我最友好的时刻。好，就30%。准备合同。嗯。我喜欢他，有气场。我最讨厌那种对我唯命是从的律师。明白，千军万马去上将手机。对，替我取他们手机。好。你干什么？不是，我这所有东西都撤完了啊！现在店里口像平常一样，没有任何蛛丝马迹。但是这东西没地放，我这儿也没地方放。我本来想吧，把它放到男厕所去，但是我觉得不太妥当。我这儿也不妥当。那可是这东西放哪儿啊？丽娜姐好。别呲牙了，赶紧拿走，我这儿不能放。那放哪儿？就放这儿啊，这样。我跟你说了，不可以放这儿，拿走。就这样，拿走。我最喜欢的荔枝。谢谢。你怎么知道是我送的？当然了。哎，本来啊，我打算给你办一个盛大的欢迎仪式，被罗宾给阻止了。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是丽娜。你回来了，我太高兴了。我也很高兴。有一件事啊，我一直想跟罗宾说，但是呢，我没有想好怎么跟他开口。你想让我帮你跟他说？那就太好了。除了跟蓝红有关系的事情以外，为什么啊？不为什么，这是我给我自己定的一个小规矩。你为什么要给自己定一个这样的小规矩呢？我还有很多事情要忙。不，是这样啊。你看啊，之前呢，蓝红她来找我啊，找我给她老公家里边的买卖打官司，然后我给她打赢了，而且实现了非常大的胜利，被誉为神反转。所以你实现了神反转，可是他黑不提白不提了。对啊，就像没有这回事儿一样。你说
南红跟罗宾是吧？他们俩有那种特殊的关系，那我是直接跟蓝红要这个钱呢，还是说我直接给他发一个律师函？有些问题呢，你要学会自己去解决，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问题。你有什么问题？我来帮助把你的问题解决了，你帮我把这个问题解决了，好吧？当我没说。我最喜欢的。我父亲送你的好酒，谢谢。你刚才在那儿干嘛呢？啊？你做的？怎么把它放那儿了？因为如果否则的话，你就站在男厕所。我看站这儿挺好。丽娜已经上班了吧？我知道，但他现在不是刚回来吗？那你别忘跟罗明说辞职的事儿啊。怎么在这儿打电话呀？哦，家里的事儿。喂，您好，准备好了吗？都已经准备好了。嗯。罗老师，你有事儿吗？有，重要吗？不重要。那你们先忙吧。发现问题了吗？这份合约我们当时在给法律意见书的时候就已经提示过风险了。这不是一份普通的远期合约，它是一系列期权的组合，被称为累计期权。累计期权在香港被称为 accumulator。有一个非常生动的解释是说 I kill you later。没错 ，accumulator 和 I kill you later 是谐音，它的意思就是我迟一点杀死你。也就是说，如果签这份合约，迟早会死。你们这种累计期权的合约设计本身就是不平等的，违反了合约的公平原则。那合约就是合约啊，你签了，你有什么办法呢？还是有办法的。比如说解除、终止，或者重新签订补充条款。那也得双方都同意啊。你们这种产品是有巨大的向下风险的，往上给投资者的回报是很小、很有限制的，但是往下的风险可以是几十倍，甚至是几百倍。因此，如果你让投资者签了这样的合约，造成了巨额的亏损，在国外你们是要承担极大的法律责任的。那你们就到国外告我们好了嘛。我们并不想兴师动众，所以还是先请你看一下。这是补充协议。我们老板他不会签的，即便我他会签的。如果他不签，我就告诉他妻子，他跟你的事儿。而且据我所知，他跟他妻子并没有婚前协议。您怎么知道他跟他老板有事儿啊？那你以为这么长时间我在干什么？那既然您手里有大牌的话，我们应该一进去我们就……你打牌的时候一上来就扔王炸吗？不会啊。那不就完了吗？
查那么多国外的法律还有案件什么的？让你查那些案件案例，是为了提供给对方，让他跟他的老板去说服他们需要去说服的人。不过这招不要轻易用，除非确信奏效。不，除非确信对方没有重大疾病，比如说心脏病、高血压。我不是故意要去刺激厉伟正的。我觉得吧，他心里一定有问题，典型的精神分裂。你想呀，他好起来的时候对丽娜母女可好了，但是他发作起来，那真的叫六亲不认了。哦，原来你是一个被法律耽误了的精神病专家呀。罗老师，有一个问题我一直他们为什么不去做亲子鉴定？对，你为什么不带着你父亲去做亲子鉴定呢？或者说你父亲没事带着你去做个亲子鉴定？因为我们不需要啊。那他们就需要吗？因为周围的人都说他们不是。那就要证明给周围的人看吗？罗老师，有一件事情。着急吗？我后面还约了人，不着急的话以后再说。不急，不急。Thank you。送给你的。今天不是我生日，这不是生日礼物。那是什么？你终于决定向我求婚了。谢谢。不客气。我只是出于好奇，你是怎么知道高龄的法律顾问跟他老板？因为我是丽娜。欢迎你回来。上午9点，关于房产分割的案子，法律当事人面谈。10点，大华公司的胡总和你商谈华瑞公司知识产权的问题。12点，清华的于总要谈进房股权处理的相关法律事宜。下午2点，你要审看易盛公司股权收购的合同条款。接着说，这个事情啊，我都不好意思去麻烦别人。你说说看，你们这么大的一个律所吧，请你给蓝红打个电话，让他把律师费支付了。这是丽娜让我亲自跟你说的。我为什么要给他打电话？她不是我的客户，但她是你的前女友。如果不是你的缘故，我不会接她老公的案子。你如果不接这个案子，是如何一战成名的呢？不，那些都是虚名。总之，现在她欠我连续3年，总计是1650万的法律顾问费，她可以按照年度付，否则我会向她发律师函，告得她倾家荡产，将她和她老公还有她全家都列入失信人员名单。谢谢你啊。没关系，这个事情吧，我到时候还是要跟我的老师去说一下。那您先往这里走。罗老师，你先别说话，让我来猜一下。她结婚N年，相夫教子，没什么过错，但是丈夫不再爱她了。
所以她怀疑自己的丈夫有小三儿，但是呢，又没有什么证据。而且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她丈夫应该已经很久很久没有回过家了。所以说呢，她想要离婚。但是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婚姻法，她和她丈夫又没有什么夫妻共同财产，所以什么也分不到。可是呢，她又不甘心只听命于她的丈夫，忍气吞声，别折腾，好好的看家护院。她丈夫有很多的房产，还有商铺，但是都购于婚前，婚前房产不属于夫妻共同财产。她是不是以前咨询过您啊？当然没有。那您是怎么知道的？我还知道她没有付你咨询费。她没钱，不过她答应我们了，如果说我们可以帮她胜诉的话，她是会付我们律师费的。我们可以走风险代理嘛？风险代理的意思不是律师承担所有风险。你别用这种眼神看我。我告诉你我的判断是什么。他绝对不是只咨询过我们一家律所，也不是只找过你一个人，他应该找过很多家。而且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他一定是你的一个朋友或者熟人介绍的，因为你这个熟人已经被他骚扰得不得安宁，所以你就热情地接待了他，拿出了你宝贵的时间听他讲了一个很悲惨的故事，你都不好意思收他的咨询费，对吗？是他自己主动说，如果你肯帮他，赢了案子，他会重谢你，对吗？哎呀，罗老师啊，她真的特别可怜。您好好想一想，她跟她丈夫结婚多年，为他生儿育女，任劳任怨。看来你还是没听懂我的话，那就让我直接来告诉你，她的这个案子胜诉的希望非常渺茫。这就是为什么她咨询了很多家律所，但没有律师肯接。是，虽然不是所有的律师都视财如命，但是谁会接一个既没有钱，又会输的案子呢？而且更关键的是，她的丈夫一定有法律顾问，她的法律顾问一定会告诉她，婚前财产属于个人，所以她才敢这么明目张胆地欺负她，因为她知道，如果对方跟她叫板，那就是一无所有。所以说啊，您不觉得她很可怜吗？啊，她丈夫足足有10套商铺，一年光租金就有100万，10年就有1000万啊！可是她呢，她什么都没有。你再说一遍。1000万啊，这是一笔巨款。不，我前面那句。哦，她丈夫有很多的房产，一年光租金就有您是说，租金是夫妻共同财产？打开你的录音器，把它记下来。我已经说完了。我是说，把你自己理解了的录下来。啊，是这样啊，谢谢罗老师。法律规定，婚前购买的房产不属于夫妻共同财产，但是您丈夫的10套商铺是属于重大生活资料。所取得的租金，事实上是一种夫妻共同经营后的收入，那就可以作为共同财产来分割啦。对。哇，太谢谢你了。那你觉得这案子能赢吗？不好意思，我先接个电话啊。喂，我一会儿给你回过来啊。好，拜拜。你男朋友？啊，那要不你先回去吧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们继续。你今天又没跟罗宾提辞职吧？我想好了。你不想辞了？我是不想现在辞。为什么呀？你知道为什么？我不知道。我答应林家印了。谁是林家印啊？你知道他是谁？但是你为什么非要帮他呢？你们很熟吗？什么关系？朋友、亲人，还是你欠他人情啊？他求了好多人，他都已经快绝望了。他是死马当活马医才找到的我。我既然接了他的案子，我就不能让他失望。我没有办法拒绝他。怎么没有办法呀？你是罗宾的助理，你可以把事托给罗宾啊。那怎么可能嘛？为什么不可能啊？
你要不想辞职，你就明明白白告诉我，你干嘛非要给我找那么多借口呢？你先说丽娜哦，遇到事儿了，你不好意思提辞职。现在好不容易等到丽娜这事儿过去了，又蹦出了一个八竿子打不着的林佳映。你跟我说实话，你不是怕林佳映对你失望，你是怕罗宾对你失望，对吧？明白了。当然是赢了，我现在在律所来拿判决书，你想什么呢你？以后就来找你啊。给您。真是太谢谢你们了，客气，这是您应得的。我特意去给你们买了良品铺子，高端零食。你们呀，律师太辛苦了，一定要多吃点儿。谢谢，收下吧啊！啊，谢谢谢谢。哦，对了，那个律师费是多少钱呀？按照执行的10%，那是多少钱？500万的10%是50万。哎呦，要不这样吧，我给你们5000块钱咨询费。小戴，当时不是说好了吧？每个小时咨询费是3000块钱。哎呀，我就是问了问你们呀，你们也就是给我出了个主意，对吧？以后还可以当朋友，我可以给你们介绍客户的，就这么说定了啊！5000块钱我微信转给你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哎，这个很贵的，就这么说定了，微信转给你啊！你等一下。这个老重要了，再见，谢谢你们啊。那边啊，谢谢，再见。别看了，走远了，拿回家吃吧。律所章程明文规定，晋升高级合伙人一个必须满足的条件，是原有合伙人同意。对，律所的章程还明文规定，如果原有的合伙人犯了重大的错误，对律所造成了重大的损失，律所的管委会主任有权提议对该名合伙人做出劝退的处理。那只是一个错别字，并没有给客户带来实质损失。罗宾是好样的，是他力挽狂澜，否则损失不可估量。事实是，并没有造成重大损失。事实上，是你犯了错误，差点错过了客户的诉讼时效。这个对于律所来说就是重大的错误。您是在暗示我，
如果我不同意罗宾晋升为高级合伙人，您就要将我劝退。科学表明，人是唯一接受暗示的动物。就这样，特别帅，好，非常好，哎，就这样。哎，等一下。好，哎，我觉得正的比较好，更正式一点。就这样，特别帅，好。对，可以向你侧一点啊，这个更形式了啊。对，特别好，哎，很帅啊。衬衫有点皱，还是拍的完美一点。侧坐，侧着坐。刚刚说正着比较好，身体转过来，身体转过来。那边拍是不是比较好一点？我觉得他这个侧面好看一点。这样吗？对，正一点也要来几张的。来，你来。你这人怎么这样？你什么态度啊？你让我看看你拍来是什么样。我就是说他这个姿势比较好，比较好看，而且我们这个照的是证件照。好了，没关系，就是个照片。我知道。来，我们继续。站好。对，好。优秀的律师是律所最大的资源，也是律所最大的资本。为鼓励优秀律师参与律所管理，共享发展成果，根据全景律师事务所高级合伙人管理规定，经全景律师事务所合伙人管理委员会2019年3次全体会议评议，并报全景总部管理委员会批准，特晋升罗宾律师、赵旭律师为全景高级合伙人。好好干，别翘尾巴。是，还有很大进步空间。又来了。祝贺。谢谢。封主任说你还有很大进步空间。会总会好好干的。每个灵魂都在各自生长，最后释放，选择让谁失望都不该，选择自己失望。对千里无限渴望，对远的充满信仰，迎风迎在寻找冷，多疯狂，多倔强，这一个心转长什么模样？用善良。难得我们大家聚在一起，当家。哎，这是个好主意。走吧。您站中间，好，来两个新人站两边，对不对？你在那边，好，哎，来，你在那，来，好，准备，来，1、2。你的办公室不在这儿啊？我是来找你的，早上来过一趟，你没在。堵车，外边堵得就像个停车场一样。你从来都不会迟到。你不管公司的考勤。我是说，你是故意躲开今天早上的例会的。你到底想跟我说什么？你是不是想跟我说，你曾经给我机会，但是我没有珍惜，因为我反对跟你一起反对罗宾？我就是怕你误解我。事实上，我一直想让你成为公司的高级合伙人，但是封印更欣赏罗宾。我没有看到你更倾向于我。那是你没认真看。我认真的看了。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百静红是你主动介绍给罗宾的，但是后来罗宾把你排除在外。实事求是的说，百静红是个比较难缠多疑的人，他是我的朋友，我不想把我的朋友发展成为我的客户。实事求是的说，你交朋友的目的就是要把你的朋友有朝一日变成你的客户。那也没有什么错。当然没有错，整个律所都知道你的专业并不在法律上，你的专业在交朋友上。你不能把你没有晋升为高级合伙人的怒火发泄到我的身上。你的理解太狭隘了。那你怎么理解？提百静红这些陈芝麻烂谷子，不就是为了要刺激我吗？那是你的理解，我只不过是想提醒你，
提醒我什么？提醒你当初就在向罗宾示好，否则你应该把我直接介绍给白敬红，而不是介绍罗宾。况且当时你就知道，我跟罗宾都在一起争取白敬红。你不清楚的是，白敬红他想找一个男朋友。我也是单身。你不会喜欢有钱又强势的女人。但是你没有给我这个选择的机会啊！你直接去找罗宾，而不是来找我。本来你可以跟我说，何塞，我认识一个富婆，你想不想去见一见？我们言归正传。言归正传，就是你当初就想去拉拢罗宾，但是后来发现拉拢不成。你没有想到罗宾对封印会有这么高的忠诚度，这一点超出了你的想象。而现在罗宾已经做了高级合伙人，如果他跟封印在一起了，他们俩狼狈为奸，你就更没有话语权了。所以你会到我的办公室来，坐在我的沙发上来拉拢我。你说话总是这么一针见血。我不喜欢绕弯子，如果一针我就能扎出血来，我绝对不会浪费时间去扎第二针。好，开门见山。封印是你父亲的学生，我们父子关系不好，血浓于水。你不了解我，我了解你父亲。你不了解他，你认为你了解他，其实你不了解任何人，因为你所说的了解就是控制。你想控制所有的人，你没有试图去了解任何人，所以你现在会孑然一身，你不会去爱任何人，任何人也不会爱你。人和人之间除了爱与不爱，还有其他的关系。比如呢？比如尊重、欣赏、惺惺相惜。您看您总是熬夜，这是如新的明星产品，智能护肤，您试试。回到全景了。之前我就是一气之下。封印给你道歉了？他说他压根儿就没有批准过我的辞职报告。像他的风格。您跟封印，你的父亲最近怎么样啊？挺好的，在养老院呢。何塞还帮他找了个心理医生，医生说，我父亲因为长期心理不平衡，所以形成了报复性的人格。丽娜，虽然我现在不是你的律师了，但我觉得我有必要告诉你一些我了解到的情况。你父亲坐过牢，当年的案卷上写着因生活琐事与人打架，致人重伤。那件生活琐事就是有人喝多了，说你不是他的孩子。你父亲被判了刑，怕对你影响不好，就和你妈妈离了婚。他刑满出狱之后，到处找你们，可你妈妈给你改了名，背井离乡。他找了好久，所以按道理上来说，也不算是他遗弃了你们。他从来没跟我说过这些。谢谢您。不客气。我们律师其实最不愿意打亲人之间的官司了，能看到你和你父亲和解，真的是最高兴的。律师费回头我给你打回你卡号去。我可没有这个意思。我可是这个意思啊。您要给我退回来，咱们就谁也不认识谁了。您别送了。好。拜拜。稍等。啊，好巧啊！去我们律所啊？我下楼买点东西。那天在医院，我对您和罗律有点失控。可以理解。你们打算什么时候公开啊？还想瞒着我？没有。我们是想公开的，但是公开了，黛西就得离开全景了。哦，对了，我忘了，我们是竞争对手。哎，也可以是你离开龙科呀。啊。放心吧，我不会跟佳敏姐说的，谁也不说。谢谢，谢谢您。
你们都不下吗？我下。罗律，没关系，黛西已经跟我解释过了。什么事儿啊？你在医院的表现，能理解。我是。以后别迟到啊！哎，不是都哪些人啊？就我上午跟你说那两个啊。打扮漂亮点啊！嗯。我不明白你为什么这么着急要这个并购案。因为我想多点时间跟你打台球啊。可是我必须得多花一些时间为你做尽职调查。拜托，机会稍纵即逝。哒哒哒哒哒哒 ！Happy birthday！ 今天是我的生日，忘了吧？我一猜你就忘了。白飞，你不能发完了脾气，说完了难听的话，你就假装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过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我知道错了啊，原谅我。我接个电话。喂。我给你发了微信，你为什么没回我？哦，我放在包里，我没有看见。对不起，罗老师，您有什么事儿吗？你看看你的微信就知道了。进了吗？没有，到你了。难道给他当助理，比跟我结婚还重要吗？麦飞，咱俩别吵了，行不行？我还要回所里呢。别，咱们说清楚，你舍不得什么？我舍不得律所，我舍不得工作，我舍不得我的同事。你干嘛不说你舍不得罗宾啊？是。我最舍不得的就是他，我跟他在一起工作，我特别有成就感，这种成就感我从来就没有体会过。城市的光，霓虹的想象，此消彼长，真相被隐藏。我失去的和错过的，像不速之客，考验我的脆弱。曾击溃的喧嚣着，穷追不舍，又经历过那么多，才能勇敢面对挫折，重来夜色如墨。我用力过，每一刻都有快乐，我还是我，把伤痛写成一首热烈的歌，渲染的歌。是